一涵，明天去海边，你听话吗？我听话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子。我们今天晚上收拾收拾衣服，明天准备去趟山东海边玩几天，带上我媳妇、我爸、我妈还有孩子。哎呀，这真乱哟！都是给我闺女准备的，这些个玩沙子的铲子什么的玩具啥的。一涵过来，哎，都跑过来！哎呀，干嘛呀？这么美的，明天去海边这么美呢？一涵，明天去海边，你听话吗？我听话。咱不能上海里边去啊，咱只能在沙滩上玩，听见了吗？听住了。第一次去海边开心吗？开心！我要冲水冲。啊，呲水枪是吧？这开心劲儿的，今晚还能睡点觉吗？啊？你看你带大兜子都是你的，给你带的玩具玩沙子的，看到很多玩具呀，爸爸开心吗？嗯，给爸跳舞。真没劲儿的。行了，爸爸问你，大海里边有什么？有鱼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大鱼。想吃吗？想我吃。想吃啊？到那让姥爷给你钓行不行？好。一涵叫什么呀？手长溜溜。手枪的，谁买的？我妈妈买的。你会玩吗？我会玩这个还有插口，这个还有插口的。还有枪口呢。你干嘛呀？行。干嘛呢你？我去尝尝呀。真香，自个儿在这偷摸吃烤肠呢。好吃吗？这脚丫子埋身这里边来了。小帮忙在家呀。上帮忙在家了。我们明天下午开车去，因为开车得8个小时，容易犯困，所以我们准备了红牛和咖啡。准备了红牛、几味红牛，还有咖啡。在路上，因为去海边，我们担心那里没有卖我闺女爱喝的奶瓶，所以我们也买了我闺女的奶瓶。买了2排奶瓶，我闺女爱喝的奶瓶。